我们用果壳做了好多脑子进水的声音，你听。做法超简单，有手就会。这个叫水灵童，用天然的麻绳把它们间隔大概7-8厘米的间距串起来。你说像不像泉水流过石板的咕噜声？这个叫印尼黑果，你看它有大有小，咱就可以在串之前给它排冰布个阵。这个是夹竹桃果壳，声音沙沙的，好好听。可它全株有毒，家里有小朋友的可得注意。这些果壳网上都能买到，或者咱就直接用吃剩的百香果自己做。这好清脆呀，这个很温柔。你说为啥这些声音这么治愈？原来天然材质的果壳碰撞，高频且柔和的频率，一般在4到14赫兹，它正好引导大脑切换到让人放松平静的阿尔法波和西塔波，也就是你放松平静时脑电波的状态。人类几十万年的进化记忆也判定，这似风声、雨声、水滴声也是安全环境的信号。这么简单又治愈的小手工，看哪个闺蜜还敢说不会？在你心里，又是哪款果壳摇铃是脑子进水排名第一？我们用女儿家捡来的泡沫做成了可随意切换的2用床头，一面是神秘质感的黑色，一面是优雅可爱的赫本风，软硬适中，让睡前阅读的颈椎也感受轻松。上次用黑色角刚好10亩做了书架收纳，空缺的床头改造立马列入计划中。第一关面料选择，是用做帘子的棉麻胚布，还是用柔软的双层纱？这个抱枕的短毛天鹅绒手感就好舒服。解决了面料又被颜色卡住，究竟是用现在偷偷流行的黑，还是安全的白？成年人的世界不做选择，终于可以开始制作。结果没分清正反面，这一刀下去又陷入1星期的等待中。只需要上包下后，把布口像包包子一样把口胚裹住，饺子口缝上，用25厘米的针钉出窝窝头。我们用21个的野餐篮改造了一个可升降的开放式吊罐，它不仅自带分类收纳，还可以移动使用。4块木板自制的置物架不仅隐藏了收纳，还为厨房又争取了0.64平的台面空间。自打把厨房台面从这样改造成了这样，做的饭都更香。可你看这儿，但凡有点空间都塞得满满当当。这原本是2个小推车，你看就在它的基础上增加一个置物架，用角马连接，这个帘子杂乱全部隐藏。这上面的空间也不能浪费，传统的吊盖东西难找，拿取还不方便。好看的篮子本身就是件装饰品，支架上墙木板置顶，闺蜜用木地板做了个框，扣在上墙的滑轨上。这个是晾衣升降轴，看摇起来还挺丝滑。这边设计的就更简单，不锈钢丝绳穿个滑轮直接拉，分类存放就很好找，升起来也不影响美观。材料和做工都很简单，清单放在这儿，有手就会。不知道有没有给到姐妹们一些启发？用羊毛毡复刻了一只陪伴了闺蜜12年的狗狗，看着它可爱无邪的模样，就好像毛孩子又回到了我们身边。小家伙儿和闺蜜女儿一起长大，还特别聪明有灵气。记得才几个月大点儿，在外头走丢了，先自个儿找回了家里。难舍12载的陪伴，就用羊毛毡来诉说这份特殊的情谊。这张照片好可爱，用到的材料也很简单，根据相框确定好大小，先描个底。底胚分成头和身体，打底毛出在毛毡垫上，尽量厚一点，做出来的狗狗才更立体。鼻筒部分单独做个小凸起，放上眼睛，一下子有了灵气。可没想到戳上毛，鼻筒就塌了下去，这可不行，加高级。来休息一下。眼神留白很关键，舌头和耳朵用羊毛毡涂上腮红或眼影。脸的部分先从眼睛一圈圈，再到头顶。抠门嘞。口口的毛毛，给它扎在上头。
狗狗不是宠物，而是像天使一样的家人。他们的忠诚和热情治愈着无数个家庭。他们的一生很短暂，和毛孩子在一起的每时每刻都值得珍惜。上次自己动手把女儿的老干部风卧室改成了法式风，但总觉得这个位置有点空。女儿说放个斗柜正好，那不仅又可以挑战一回木工。计算好所需木板的数量和尺寸，发给商家定制，光木板就得1100多，可网上成品明明才几百块。心想挑战木工的黄师傅还是先做安装工，你可别小看了这安装技能，网购家具的性价比就来源其中。详细安装过程来了，有孔的地方敲上螺丝，注意得全部敲入洞中，拧上螺杆，按住这里，拆开滑轨，一部分安在侧板上，是不是还挺好玩？接着就可以像玩乐高一样组装。抽屉不难，像不像小时候一块块组装的积木？这得注意，抽屉滑轨的和边缘齐平，一道对接就算完工，效果不错吧？再组装个4斗的已经是熟练工。虽说2个斗柜耗时一整天，可是和女儿一起组装的成就感和快乐，已具象化到这家里的物件中。用 PU 线条把女儿的房间改造成了法式风，不仅去掉了年代感，还一下子让卧室变得复古又高级。这次搬家虽说房间很新，但你看这风格是不是10年前的统一？女儿喜欢浪漫复古的法式风，那就挑战看行不行。买了 PU 线条和法式灯盘，没有结构胶枪，奶油的标花带也行。你看，除了有点费劲，贴完后做蛋糕都行。法式灯盘可得贴正。哇，晶莹剔透的水晶吊灯，我猜你也舍不得错过组装过程。法式窗纱也是营造氛围的重要部分，按照图纸切好线条长度，激光水平仪确保线条垂直。一起来看看效果吧。我花了500大洋做张网上卖50的地毯，却悟出了价值100万的心流体验。织了很中古的竹子图案，毛茸茸的好温暖。更重要的是，获得了一场需要手脚、眼睛、呼吸艺术同时配合才能完成的最优体验。自打和闺蜜回村老房改造，啥新鲜手工都想尝试。网上看到别的博主玩踏品得心应手，毛线我熟呀，女儿小时候的小裙子我可没少织。做架子是准备工作的第一步，上面的钉子把粗布牢牢绷住，投影仪描出图案，想象着制作出来应该很圆满。妈耶，这是什么鬼？继续下去还不得报废？本题向出枪老板请假，他说你就注意垂直，是叫怼着不。再次尝试好一点，但还是感觉被困住。正好清晨读了本引发启示的书，我们能同时处理的资讯最多7组，确立信心是第一步。别的博主能做到的，我也可以。紧接着是明确目标，确保能使脚怼着不产生的第一个行动，脚得把架子踩住，达成垂直且使劲产生的第2个行动。我右手配合支撑工具，同时手臂和肩膀协调共同参与，打出笔直或弯曲的路径，针脚的落点眼睛必须看清，从每个行动反馈中及时调整，心无旁骛。今天晚上吃什么的念头绝对不能乱入。此刻进入心流状态还差最后一步，行动之前确保线的来源畅通无阻，专注的意识不被中断。这还是那款曾经以为要报废的地毯。接下来的工作就很简单。制作地毯得到的启示，个人觉得价值100万。咱们的人生好像也可以看作是个大的心流状态，想过着什么样的生活，设立一个大的目标，拆分成小的，一个个实现。这种能自行决定生命内涵的参与感，也是我们幸福的来源。上次用1个月时间贴4000片螺钿，27道工序做了只大漆螺钿杯。你们都在问详细制作过程，还有姐妹关心到底有没有过敏。今天就用这条视频解答所有疑问。有宝宝问这有啥用？千年不朽的大漆螺钿，物件虽小，其流程跟几百万一套的大件是一样的。无论是工艺、技术、文化、审美、价值都极其珍贵。你看用的材料也就这些。木胚酥胎你先打磨一下，咱开始上第1遍漆，每刷一遍放阴房
防阴干1天。注意，这里画个重点，每次用完的笔用食用油洗净，用前再用橘子油洗一洗，4遍大漆后刷2遍黑漆，之后用800目砂纸轻磨成哑光，增加附着力。螺钿其实我用了5个色，结果磨完就成了一样的，所以怎么贴你高兴就行。细小的螺钿更容易贴平整。现在咱们正式进入第9道工序，贴螺钿。黑漆得稍厚1丁点，这儿可以发挥你的想象力。阴干4天后刷4遍黑漆。第14道工序，打磨。你用800目砂纸沾水磨出70%。然后再刷2遍黑漆，准备好耐心。现在咱们进入的才是最磨人环节，从800目到5000目，层层显现，来之不易。22道揩青也是一个重要环节，阴干1天后的推光，你就用家里的食用油，注意推光后再揩青，用洗洁精先洗一洗。想要漆漆更亮，推光和揩青你就多循环几次。姐妹关心的过敏，我出现在完工后的1个星期，也是看评论区才知道过敏有延迟。百里千刀一金漆，万倍千磨一电成。大漆螺钿的天然性和不可复制性，是老祖宗留给我们的中式奢侈品。历时1个月27道工序，非遗的慢慢成就才是最高级。快看，有几十块的电路板和超市货架，把你的化妆间设计成了饰品超市，既节省了空间，你用起来也一目了然。去年用饺子托盘给你升级的化妆收纳好用吧？你美妆博主的饰品也是琳琅满目。趁这次搬家，也给他们好好安个家。比着墙面买了2个2.3米的货架。定制洞洞板就负责展示部分，本想着打个孔就搞定，却发现完全不行。没关系，我给你看这个好东西，好用吧？这3面都被扎带牢牢捆紧。浴室用的不锈钢吊座，拧上免打孔螺丝，穿上木杆。你说这里放点啥？我还买了8个亚克力架，同样用缅甸螺丝固定。看这样可还行，放上挂钩，咱的小超市可以上货了。下边放口红，上面放礼盒，顶上还能放行李箱，帘子一拉，全部隐藏。虽说吧，没有真正的超市整齐，比起之前的杂乱，各就各位，咱乖乖用起来也知道方向。帮女儿整理出一个好的工作环境，妈妈也算是帮了个小忙，嘿嘿。这小时候的记忆，用废旧轮胎做了个满村乱跑的小沙发，而车的造型可以遮太阳，到村口就成了妥妥的显眼包，真是太好玩了。之前用擦车托盘做的小沙发，也就只能在院里活动活动。记得小时候谁家有这个，你可就是最靓的仔。刚好还有废旧轮胎，就用它来改造吧。用轮胎改色漆，先改个色，比着大小裁块板子做底座，找块木板把轮胎支棱起来，这个斜度刚好做沙发靠背。轮胎很厚实，螺钉固定，再用角码加固。这样就非常牢固了。再连接上底板，来搞一下。窝做好了，接下来加个棚。这可不是铁丝，村里生活久了也算长了见识。可是这个帘子又该咋设计？找来蚊帐研究研究。原来这里有个三角形，比着模样缝起来，穿上玻璃纤维杆，轮胎打上孔，直接戳洞里。作为颜控，花边点缀是必须。终于可以安轮胎了，可是怎么把这边给忘记？小问题，加2根这样的螺丝杆就可以。安上滑轮，封上底边，我们的沙发车就可以开始运行。起飞了哦！我们好像都清晰记得小时候爸妈给我们做的玩具。充斥着电子设备的现在，这年味给孩子亲手做件玩具，或许也能成为他一辈子的记忆。是真没想到，无意间用600个布块做的莲花垫竟然有这么好的寓意。代表着纯洁、清净的心灵状态及知识和智慧，也代表着美丽和容貌端庄，好运连连，步步高升。这严重被低估的吉祥物必须马上安利给姐妹们。故事还得从咱家捡漏王说起。这家伙260捡个电视柜改造上千中国矮柜后，又花150淘了个实木榻榻米。可是你看，冬天还是得有个垫子。我们打起了奶奶最爱的莲花垫的主意。40支的全棉复绸，你可以由上到前选7个颜色，一小块8×8 50×140，每个色刚好108块。胚布剪成直径55的2个圆，你找到中心点，画出几条辅线。传统的莲花垫对折在两边对折，没想到皮革都能拿下的小能手，这回遇到了瓶颈。想想一张纸对折15次就有1楼高，我觉得也合理。可是靠手工，思路打开，换个方向。你看这花瓣好像更多了些灵动。
恒要更有层次。这双拿电锯的手又拿起了钩针。色彩心理学里，紫色代表优雅和创造力，大红代表力量、热情和勇气，橘色欢快，充满生命力。这叠加了 buff 的莲花店，还不赶紧去缠着你奶给你做一个！